大家好，你看今俺这个猛一冷，现在又下雪了。这几天呢，我可觉到这回了，一心一意的都想着吃点肉打身体，叫我骑了电动车上西阳去买到那个买一块肉一掏不够，没拿那些，叫我又换一块骨头。回来我说别拿着吃点啃啃骨头算了，解解馋。我这都又叫他揍呀。哎，挨啥了？挨啥了？你看看这啥？你身份都挨了。你撇清啥意思？那一日你买，我都没敢完声。今儿我就当这回家去撇那场。不是说你买肉了，那你买的那一块咱咋走哎？你看看，你说这都不对了。啊，你一日买肉，你都知道咋走吧？今儿我就买这一回，你不知道咋走了。那我说一句，你教一句。你看你买这哪有肉啊？这都是骨头啥？你吃的啥？主要吃的骨头。那这不都是肉吗？你瞅瞅，你说这我也想着吃肉，第一开始我都买一块肉，我一摸这不够，我又给人家弄的太丢人了。虽然我骨头，我也是为你着想的，你平常的你好啃个骨头弄啥嘞？这骨头我少吃点肉，你多啃点骨头不一样。那的，你不牛，给这不少嘞。来叫我回去下街了，走，赶紧走吧。你看看，给他半天的弄，我又是余下办的事儿，好啃不着，叫他啃一啃。你看咱俩今天一直都搁家里，我都没出门，你能知不知道吗？你没出门，你也是你这回来，你不得都我根本的想不下来。那买一小锅肉包上嘛，不得弄那些。你看嘛，你轻易没买过菜，这你买一回，咱俩还走的是我买的。娘，这是我买的。赶紧走一把，你小脑接着光不真。这一块的肉确实不孬。你这是哪的？那你买的你不也多吗？我这收过的，你也得吃嘞。你看看你那不叫他多好哎？那多好嘛！你得看人家弄好的鸡骨肉没有？你这不嫌麻烦行多了。这麻烦啥？哟，真是想吃肉了，还不少嘞，一大盆呢。这今晚还是没别的正宗点呢，还是拿到集上去拉的，看我一块一块的。还想吃，还没那个材料能弄开，想叫我做，我这两天腰有点不带劲，我咋能做啊？哎，又干啥嘞？我跟你说，你咋样有味咋样给我做啊？可别听着，我好吃有味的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腰有提的不少的，那就是没腌的，那不能过来给我端着点吗？你不是来到这样吧这边，来，搁这个。好了，这都管正了啊！现在做个第一锅炖牛脊骨，先让牛脊骨尝尝。你看俺这边，搁外边走了牛脊骨，天上还飘着小雪，等那一走好了，一边吃脊骨，一边看着下雪，翻不开，直接叫大梁炖着。生抽、老抽好一道，再整2瓶啤酒，不要放到热水，这样好炖。这一大锅炖吧，这小鱼下大了，你瞅瞅我胳膊这小丝儿，起来，那啥，我烧。那你这啥冷了你就烧了，光要不冷一人都不烧啊！我这光想蘸高往的人啥时候都这样。这次他不叫我烧锅，是这我带着大家来看雪。你看俺这个是今年的第一场雪啊！你看看地下都下白了。都来吗？都来了。咱，今儿我单一给你买的鸡骨，我可不想吃啊！来，走，大家也过来哟，都闻到香没有？闻见了！少爷围炉学正家，俺大家做的牛肉人瓜。哇塞，这可是大河呢，这全部都立骨了这。哎呦妈！哦，这下雪真是太有感觉了。今儿下雪了，我跟我这排骨单一给你几个买的。我今个下午讲究了啊，我先尝一块，真受不了了。哦，哇，太香了！哎呦，香不香？赶紧，有带手的都吃吧，过来给人来留着油啊。来吧，留吧那边。留吧。要我都不用戴手套，你弄戴手套有感觉，戴手套是。哦。来，我给你这。看我这块儿，立骨了啊，这块儿看啊。我也拿一块。哎呦。你再拿2块给我去。我怕想过你。
就是好吃，哎呀，香菜，我吃点骨头都知道。我跟你说，小时候吃不过瘾，骨头白拌，冬了再活2回。妈妈，哎，你别说了啊，今儿鸡骨做的确实，也可能是这个下雪了应景，这个鸡骨做的真好吃。你这个太带劲了。咱一回拿1万啊，东北队高举手都拿2万。啊！哎呦，这好吃。